觉得我这个歌曲中国性说唱是完全不得问题的呀。我爱把面相处。阿是你只是觉得别人喜欢了，啊，我就拿我的那一首我自己的原创歌曲。哪一首？我上了你的当，你这个没有脸的婆娘，没大个子的时候从没想起过我。这一首参加中国好声音应该是可以的嘛？可以。这首还可以哈。对啊。但是我觉得，我感觉好像差点意思了，我还是觉得搞那个中国性说唱可能要得到吃的。哟哟，everybody，麻将打得大，喊我不要乱讲话。我不想讲了，那又把电话打给哪家吗？那就鬼火错，只怕又找对家杠上话。那就日子过不下去，我要过哪？